可以在它身上拼装各种模组，打造强劲的战斗机器，用它去击败你的敌人。当然，战斗并不是我们的全部，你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随性的创造，赢得世界的色彩。所以，你想从哪儿开始？点击选中基础魔方，点击安装基础魔方。